哦，最近这个引擎室会有异音哦，就是这部 E46318 M43的引擎有哒哒哒哒的声音。哦，那我们今天先把这个声音的所在位置把它找出来，看看是怎么回事。那现在声音找到了它是发生在这个 DISA 那个阀门活片的部分它有敲击的声音那因为这一颗才换1年多那可能待会把它拆下来试试看我们现在听听看我现在听到这个声音就是从这个活门这边传出来的现在开始把它做一个拆卸的动作。好像就看到很清楚，空间也出来就可以来拆这个 DISA。我要拆这个 DISA M43TU 的，它有3颗新型螺丝在这边一颗，然后这边有一颗，还有这边有一个洞，这边有个洞，里面有一颗这3颗卸掉就可以拆下来。那它还有一个电磁阀的插头要卸掉。这样就拿出来了好，那我们现在抓到这个为什么会有异音的元凶了就是因为这一颗 DISA 其实它买了1年多而已这标签还在这边，但是这个当初是副厂的那可能品质也不是很好，所以它连接的部分，这个活页门连接的部分跟主体连接的部分，它是有这个金属的这个支架全部都松掉了全部都松掉了照理讲这个有这个锯齿状可以卡住但是它完全都松掉了所以阀门在动作的时候它会一直跳动产生碰撞的声音那我们待会就把它先做个固定如果不行的话可能就要换一个。那同时还发现这个 DISA 的这个真空管也破掉了这边也破掉了，个管子破掉，待会把它做一个更换。这条管已经破掉了完全这样等于就是根本它里面的那个真空薄膜是不会动作的那待会把它换掉。
我用耐油管来做一个替换。另外一边的也把它换掉哈。一样量长度。把它涂一点这个胶哈，让它可以密封，不要漏气。好，现在把它装上去。好，这样2条这个真空管就画好了。那我们现在就要固定这个阀门的这个活跃的这部分，刚才松动的部分，现在把它固定。我们现在来把这个支撑的这个铁片给它装上去。那因为它松掉之后会震动，会产生异音，那所以我们要把它先用快胶把它先固定啊。那后续再看看什么状况。那就是因为会这样子会松动所以会有声音那我们现在就把它固定住。好，那我们现在开始把 DISA 给它装回去。首先那个 DISA 的插头要先接上去。那我们这样发动之后这个 DISA 这边已经没声音了就完全没有那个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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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的声音那这样就 OK。DISA 这个有敲击异音的部分，我们现在已经把它修理完毕了把它修好了。那我们现在还要装上去之后，当然还要测试一下它是否有正常动作那我们就来试验一下测试一下3500转的时候 DISA 要开启，然后现在是没有开启的状态。那我们看这个萤幕来踩油门。好，开始动作了3500转它会动作了。好，来我们放油门那它就关闭所以装回去的 DISA 它是正常动作然后再加上这个松动敲击的异音，我们也把它修复好。